你到底跟我朋友说什麼了？啊？什麼都沒說，你趕緊放開我！你是不是跟他們說我是 gay， 讓他們疏遠我？是不是？我沒有，從來沒這麼說過。我就是說你對女人不感興趣。哎呦，我什麼時候对女人不感興趣了？我告訴你，你就是故意的，你嫉妒那些女人，你不想讓我走，是不是？顾局长，你疯了是不是？哎，放開我！我怎么可能嫉妒那些女人呢？我告訴你，現在我所有的朋友都在疏遠我，都因為我是 gay， 這都是拜你所賜。這事兒你也不能全都怪我呀，連你朋友都說了，這麼多年從來沒見你對哪個女人動心過。你以為我顧西城是誰啊？我是動物嗎？我怎麼可能跟別人隨隨便便上床？我是有原則的。我不管，反正那麼多大美女都不動心，你肯定有問題。哎，你放開我！你要再碰我，我就喊人了。你是我老婆，喊破天都沒人管你。我錯了，我跟你道歉。現在已經滿了。你不是說你要找真愛嗎？我不管了，我就要證明給你看我是不是男人。顧局長，你要是男人的話，就不要再碰我了，我也不想跟坏人在一起。司徒，咱倆從小一起長到大，你還不知道我是什麼人啊？那女的隨便說幾句你就相信了？關鍵是我們幾個從小到大確實沒有見過你跟某一個女性亂搞過呀，所以那個女的那麼一說，我，你懂的啊。當然，我不應該輕信她的謠言。Sorry, I'm so sorry， 兄弟。我跟你們說，你們幾個千萬別像我這麼早結婚。這婚姻就是人生的墳墓。其實現在有一個問題啊，就算我們幾個不把你當彎了看，可那些妞都當真了。我們幾個嘛，好說，自家兄弟，不會把你當姐们看。對，在我們的心中你是純爺們兒，可是在女孩們的心中，你呀就是彎的。你才彎的。我彎嗎？你哪只眼看着我彎呀？啊！你看看我的雄性荷爾蒙迸發的，看我這鬍子多